嘿嘿，这罐喷喷的，冷气凉爽爽，搁免请师傅，足省的哦。哦，阿春姐嘛，你安尼是表面功夫啦。啊，毋是电视讲用这罐就才洗清气。无啦，阿春姐嘛，迄清会着表面，啊清袂着内底迄水盘甲迄风叶仔啦。迄都有可能用着电线机帮呢，你爱细腻呢。3。哇你咧，我差点还阮兜冷气去见祖先啊！最高啊，就对啊，冷气来就是内在，毋是表面啦。家己清无代表清气，爱找专业来保养，冷气才会真正健康。